因为大家知道我们的雅安哈是一个雨城，所以说雅安的这个空气湿润度是比较大的，相对来说也比较的卷舌也比较滑。大家排做到一堆，其实说到这3只，相信林岩大家应该是不陌生的。林岩之前跟着大家一起在我们18年的熊猫玩转世界杯的时候，在我们的我们的卧龙神树坪基地，其实就有一个不俗的表现，而且后面又到了我们的都江堰基地，因为一张在树上躺着晒太阳的一张照片而小火了一把当时。那么其实另外2只，一个是茜宝，一个是正生啊，这2只其实也是咱们当时17届出生的，一起在神树坪幼儿园的小团子们。但是当时因为他们俩还没有名字，所以如果记性好的网友们应该有点印象，就是当时我们神树坪基地的黄奶爸给他俩取了2个昵称，一个叫大可爱，一个叫小可爱。这样说不知道会不会唤起大家的一点点的回忆呢？对于他们俩，所以说这3只其实都是咱们的老朋友了哈。我这个角度看过去，我觉得他们俩真的长得一模一样。然后背对着我们的这个应该是我们的林岩，他的体型儿从这个角度看上去是比另外2只要稍微的小一点点。这刚刚奶爸是给他们准备了胡萝卜、窝头，还有地上的那一堆，